谢谢爸爸妈妈，谢谢你生下我，让我在新衣服上幼儿园可以交很多朋友，也可以学很多东西了。等我一年级的时候，我会慢慢学着照顾自己，也会慢慢学会照顾别人。等我长大之后，你们生病，我就会带你们去看医生。等你脚不能走动的时候，我就会扶起你，然后带着你走。如果你们不能走动的时候，然后需要喝水的话，我会帮你倒一杯水给你喝。我也会带你出国去玩，你们要吃什么，我就会帮你买什么。